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听由达摩课堂出品的《硬核伤寒论之金匮要略病症精讲》实训。我是授课老师伊望，这是我们硬核伤寒论系列课程的第4期培训课。这次给大家讲解金匮要略的相关内容和其中存在的误会和问题。今天我们来学习肺痿、肺痈、咳嗽上气。那么相关的内容在2期前面已经提到过，简单讲一下。首先是肺痿，肺痿的定义是病位在上焦，可出现咳嗽轻微的咳嗽、少痰或者有吐涎沫就是唾液，口中涎沫多。那么它的病机是上焦经虚分为寒热2类。那么里寒的类型呢是比较典型的，首先是甘草干姜汤，吐涎沫而不渴者，其实不渴。那么甘草干姜汤它是里寒，所以它不会口渴，但是呢它容易出现遗尿、小便数，所以然者上虚不能治下故也。他说这个是上焦虚，不能够节制下焦的这个小便的功能。那么这个上虚具体是什么问题呢？此为肺中冷，他是说这个上焦有寒、鼻眩，它会出现头晕目眩的这种情况可以出现多涎唾就这个唾沫多的这个情况。那么用甘草干姜汤以温之。那么它这里的这个上虚呢，它实际上用的是温法，它不是一个虚症，而是一个里寒症。那么若服汤以渴者，属消渴。那么这个吃了甘草干姜汤以后出现口渴的话，那么它又有口渴又有小便数，那么它就不是一个里寒症了它就是以消渴偏热的这个类型。那么第二个方子是炙甘草汤。炙甘草汤呢，它是千金里面记录的疗肺痿涎唾多出，心中温温夜夜。这个其实就是《伤寒论》里面条文的那个方子是1味甘草汤，不是那个9味的那个。那么这个肺痿呢，它可以出现这个脉结心悸的这个情况就是轻微的这个津虚和滋饮。那么用炙甘草2两，或者有一个版本是3两都可以。那么它就可以治疗这个津虚引起的这个滋饮。这个是虚症为主的，它跟甘草干姜汤是不同的。那么接下来我们还以前讲过的甘草大枣2味它也是上气咳嗽，可以治疗这个咳嗽，它们是津虚有寒的这种但是它这个里寒呢，它又比不上甘草干姜汤。那么再加1味生姜呢，它叫做生姜甘草汤又叫生姜甘草汤。它跟那个有人参的那个生姜甘草汤的区别就在于咽燥而不渴。那么它没有人参呢，它是口不渴。出现口渴的话，那么它这个口渴又不是阳明的这个里热这个时候呢，它可以用人参去治疗这个口渴。那么阳明白虎汤里面的这个大热口渴，它也是用人参，但只用人参是不行的它还要用知母、石膏、苦寒的这些清热的这个类型去清热，然后才能止渴。那么这个是偏于寒的偏于温的这个用法。那么这个里热呢，肺痿它代表方有几个比如说麦门冬汤。那么麦门冬汤呢，它是火逆上气，也就是说它里味有火症引起这个咽喉不利、咽喉疼痛干燥，伴随这个咳嗽痰不多的这个情况。那么这个时候可以使用麦门冬汤。那么还有一个方我们也经常提到的就是走后的天门冬酒。那么这个天门冬呢，它也是治疗肺痿咳嗽吐涎沫心中温温它也跟那个炙甘草汤的方说差不多咽燥而渴方这个它也是咽喉干燥，也可以出现口渴。那么这个方子呢，它是天门冬加上清酒和饴糖，还有1味是止脘。那么这个止脘呢，它是补虚止咳嗽的，它也是辛温的偏温一点。那么这个天门冬呢，它是平性偏凉的，以天门冬为主要然后加上饴糖补津液，
加上这个清酒呢，它也是可以去一点寒，所以这个它不完全是一个里热的一个症型啊，它是偏热一点啊，有水饮或者是阴虚发热的这种情况啊。天门冬也有清热的这个作用，另外还可以止疼啊，还有止痛啊。那么这个就是肺痿的这个情况啊，它比较简单一些，就是方子都比较小，主要是补津液或者是温里啊，或者是清热这几个类型。那么接下来是肺痈，肺痈是什么意思呢？肺痈它指的是这个首先是有咳嗽啊，然后口中呢是干燥的，是发燥的。那么咳嗽的时候伴随胸疼啊，这个是比较重要的一个症状啊，胸口疼痛。然后这个脉呢它是滑数的啊，就是说它有明显的这个里热。那么这个情况你就要考虑肺痈。什么是肺痈呢？就是里面有化脓的这个情况，痈疽。然后伴随它的这个痰呢，它咳唾脓血，就是这个痰里面是带血，或者是这个痰的颜色在绿色或者深黄绿色。那么这个有绿脓杆菌感染的这个情况啊，它这个是肺痈，也就是我们现在说的这个肺炎。那么如果出现这个咳唾脓血的这个情况，就是有出血的这个情况啊，就是痰里面带血量比较多的这个情况，是不能使用吐法的啊，就是不能去呕吐的。吐之则死，就是这个东西你去吐它的话，它这个出血不止，就可能产生很严重的后果。那么这个肺痈呢，它是这个中风以后影响到肺上焦咳嗽，痰饮上逆，然后呢又有里热化脓的这个情况，所以这个情况呢要及早治疗，使猛可救。就是刚刚开始的时候发展成一个肺痈的时候，那严重可能就救不了了。就是说这个肺痈它是比较严重的一个疾病啊，就是在古代的话，这个还是很容易死人的。那么肺痈的定义呢，它是有咳喘、胸痛、口燥啊，就是这个口干燥、脉滑数、咳唾脓痰，或者是有脓血或者是出血。那么它的病机呢是滋饮、里热痈脓，或兼表寒，它可以有表寒也可以没有表寒，可以属阳明。那么它的方证呢，首先它有皂荚丸，那么这个皂荚呢，它是这个辛咸温，它是偏温的，它是这个除痰非常厉害的一个药物。那么这个皂荚丸呢，它是单用一味，用枣膏，也就是用这个大枣两个一起煮汤，然后做成丸子以后再去煮汤。那么这个用法呢，它是跟那个葶梨大枣泻肺汤相似的地方。那么葶梨大枣泻肺汤呢，它也是治疗这个喘不得卧就是它出现了滋饮，躺不下去，那么气喘，这个是偏热的这个类型。因为葶梨呢，它是这个辛寒的一个药物辛寒利水的一个药物。接下来是桔梗汤。桔梗汤呢，我们在少阴篇的时候已经讲过少阴篇它是治疗喉痹就是咽喉疼痛，用这个甘草汤没有止住，再加桔梗，那么它是可以补津液散结可以治疗血痹。在这个宋本和邓真本里面，它这个括号里面写的抑治血痹在吴谦本里面是治喉痹喉痹才是对的不是为了治疗血痹。那么这个桔梗汤呢，它是偏虚的它没有明显的这个表寒，它虽然正寒，但是它偏虚它是津虚的这个寒。那么这个它也没有明显的这个里热所以它用这个桔梗这个偏平性的去津液排脓去水饮。那么接下来一个方子是桂枝去芍药加皂荚汤，那么这个方子是千金方里面千金方里面它用这个治疗肺痿吐涎沫，实际上这个方子它不是一个肺痿它用了皂荚这个苦泻的一个东西，那么它实际上是肺痈的一个类型，就是偏寒的一个类型中风有寒的这个类型。那么接下来是桔梗白散，那么这个桔梗白散就是三味就是这个小白散，是桔梗贝母土贝母不是泽贝也不是川贝。那么还有巴豆一分，
那么这个桔梗白散呢，它是温性的偏温的，因为巴豆是偏温的是壳而胸满胸满它是有滋饮，也是正寒脉数它脉也是快的。这个情况呢，它是有化热的这个趋向咽干不渴它是有里热，食出足唾腥臭它是痰是臭的。那么这个久久吐脓如米粥者，这个脓吐出来呢，它就像稀粥米煮的这个稀粥它是偏白的，它的颜色不是那么深。如果它的颜色偏黄绿的话它是有热。那么这个如米粥呢，它这个热呢，它是不厉害的这个主要是偏寒的一个情况。如果这种病机它在膈上它就可能出现呕吐，因为这个桔梗白散呢，它就有催吐的这个作用它会出现吐脓血的这个情况如果是膈下如果这个病在膈下的话，这个桔梗白散呢，它有攻下的这个作用巴豆它本来有利这个大肠的作用。那么如果这个下痢不止怎么办呢？就用冷水就喝冷水就可以解这个巴豆的这个作用，就可以止住下痢。接下来有一个方子叫做韦劲汤是千金里面记载的。这个韦劲汤有2个版本在千金里面它是韦劲就是用的这个芦苇的根茎那么在无铅本里面它使用的是苇叶就是芦苇的这个叶子。这2个都可以2个都有道理，现在都是通用的就是韦劲就是这个根茎。那么这个汤呢，它是咳嗽微热烦满它是里味有微热，但是呢有一个典型的特征就是胸中甲错，就是这个胸口上这个皮肤干燥甲错。那么这个甲错呢，它是这个里热有淤血就是引起了这个血瘀，它表现出肌肤的甲错是内有干血这种情况然后伴随食出足唾这些症状视为肺痈，它也是属于肺痈的一个类型。那么它用韦劲去清热，用薏仁还有这个桃仁瓜瓣瓜瓣指的是这个冬瓜子是生的冬瓜子。那么桃仁和冬瓜子它都是可以去瘀的我们在肠痈篇的时候也会用到薏仁、桃仁、瓜瓣，那么它也可以治疗这个肠痈它不只是治疗肺痈。那么它可以清热排脓、去水饮、化瘀、止疼。那么这个冬瓜子它是治疗肠痈是非常好的一个药物那么这个咳嗽上气呢，它其实在其他的篇章里面它也有，包括这个水气病还有金匮的编排呢，它是有一点问题比如说它有的东西它是编错了。那么在痰饮咳嗽里面它也讲咳嗽然后在这边这个肺痿肺痈它也讲咳嗽，然后呢还有这个水气病里面它也会提到这个咳嗽的问题，因为水饮嘛滋饮这些它都会有咳嗽。那么第一个方子就是这个它是讲这个肺脏上气喘而烦躁然后属肺脏欲作风水发汗则瘀这个肺脏呢，它是指这个水饮在上焦它有这个易饮的这个倾向如果它变成易饮就是成为风水本来是中风嘛。那么第一个方子是射干麻黄汤，那么射干麻黄汤呢，它是用射干来命名，那么它和小青龙汤它是非常相似的就是对比小青龙汤的话，那么射干麻黄汤它是没有典型的太阴里寒，也就是去掉了干姜，更注重发表兼顾里味水饮津虚滋饮为主的情况。那么这种滋饮呢，它不同于小青龙汤的克逆一席不得卧，就是不是那么厉害不是躺不下去，它而是主要表现为喉痹就是咽喉的这个不适咽喉的疼痛，喉中的水积声，就是这个咳嗽这个呼吸的时候这个喉咙中就咕咕咕的这个声音它其实就是我们现在讲的哮鸣音就是西医讲的石螺音。那么咽喉不利它是这个射干的这个主要针对的这个症状，其中呢射干和款冬花都有治疗这个喉痹咽痛的这个作用。那么另外呢是滋饮伴随发热
这种发热呢，它不是里寒啊，它使用这个细辛子烷味子款冬花配合半夏去滋饮化热的这个情况，而不是阳明的里热。也就是说，射干麻黄汤它比小青龙更偏表咽喉的症状更突出，同时呢，它有水饮余热，而不是里寒的这个太阴的这个里寒。接下来是厚朴麻黄汤厚朴麻黄汤呢，它是上气脉浮。这个上气脉浮呢，就是说它这个偏于气症这个脉摸上去可能这个关脉或者是寸脉它比较大一点那么这个厚朴麻黄汤呢，它是客喘有表寒，但是呢它有里热兼脾满胀闷的这个症状，所以才会用上这个厚朴。那么与之相反的另外一个方就是脉沉，就是如果这个是咳嗽上气，但是呢脉是比较沉的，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它以里味的水饮为主，那么这个又兼有津虚的话经血虚弱的话，这个方是泽七汤，我们在这个4期里面讲过也用过。那么这个方子呢，它是六物黄芩汤的这个主干但是去掉了干姜加上生姜。那么里面还有一个半夏散鸡汤，也就是桂枝甘草半夏的这个组合，然后加上了泽七泽七呢是大吉的苗，大吉是攻足水饮的非常厉害的一个，用它的这个叶子或者是苗呢，它的这个攻下的作用要轻一些，再加上白钱和紫参。那么这个方子它是解表清热补胃养津液，化饮逐水。这个它是有攻下的就是又虚实夹杂的这种情况攻足水饮。这个水饮攻下去以后呢，这个时候这个方子是不能久服的那么后面一个方子是月碧加半夏汤，这个我们在太阳篇已经讲过了这个它也是属于肺胀的一个情况。典型的肺胀呢，就是喘目如脱状，就是这个眼睛瞪得很大，甚至出现3凹针所谓3凹针就是这个气喘的不行，然后这个出现身体的局部的一些凹陷也帮助他呼吸。那么最后一个方子肺胀小青龙加石膏汤。那么这个小青龙加石膏汤呢，我们前面也是已经讲过在2期的时候已经讲过。接下来是奔豚气病脉症治第8，那么这一篇它也是有些问题这个条文说这个奔豚土龙经部火邪4部病就是这4种症候的这个病皆从经发就是皆从惊恐得知皆从经发，这2个是一样的意思就发和得知是一个意思。那么皆从经发得知呢，这个显然是一个断句的一个错误我们在看小品方里面讲的时候，它就是皆从经发，然后得知火邪者是桂枝加龙骨牡蛎汤主之。那么这个条文呢，它就是因为断句断到了这个得知就把火邪者留在了后面但这个小品里面讲的比较清楚这个4部病它其实都是惊恐或者是惊悸的这个病，但是惊悸呢又被弄到了《金匮要略》的另外的一篇里面就是在卷中，惊悸与吐下血就跟出血淤血的这个混到一起，并且这个桂枝去芍药加龙骨牡蛎汤加暑期牡蛎龙骨救逆汤这个火邪它显然是属于这个跟奔豚在一起的弄错了地方。还有一个是半夏麻黄丸，所以我们把它提到这个奔豚这一节。那么这个经济它都是属于水饮，那么这个水饮上逆呢，它可以产生奔豚。那么如果有里热化脓的话，它就表现为土脓也可以表现为惊恐的这个情志症状，然后表现为火邪。这个火邪它不是一个表象，它是因为误用火字产生的这个水饮上逆，但是表寒未解。那么这个方证呢，它是首先是得知火邪者是桂枝去芍药加暑期牡蛎龙骨救逆汤。那这个方子我们以前也讲过，现在就不讲。那么第二个方子呢是半夏麻黄丸。那半夏麻黄丸它治疗心悸，它是和桂枝甘草汤是相对的一个方子这个呢它是寒饮比较重的这个情况。
那么就用半夏和麻黄啊，就是寒邪比较实啊，比桂枝甘草汤偏实一点。那么桂枝甘草汤它是辛下剂，郁得按，它会按上去，它会好一些。那么这个就不需要按啊。这个看眼睑的话，这个也比这个桂枝甘草汤的这个颜色要深啊，要红。那么接下来是笨正汤啊，笨正汤我们前面也讲过啊，这个笨正汤呢，它是这个黄芩加半夏生姜汤的基础上啊，加上了这个胸归啊养血，然后还有这个里根白皮，这个也是养津液啊利水的一个药物，还有葛根。那么它就是比这个半夏生姜汤多了一些表证和虚症啊水症。那这个水饮上逆呢，它可以出现客喘啊、肚子疼，或者是身疼痛，或者是有下痢的这个情况啊。它包含了这个黄芩加半夏生姜汤的一些症状，但是它多的症状是它会出现疼痛啊，比如说胸腹疼痛啊、往来寒热，它的症状就比黄芩加半夏生姜汤要厉害得多啊。接下来是桂枝加桂汤，那么桂枝加桂汤我们在条文里面也已经讲过啊，它是讲这个用烧蒸物质蒸出被寒，就是这个针眼它化脓啊，就是这个感染合起而赤，就发红啊，发肿红肿。那么这个红肿呢，它是用这个桂枝汤来治疗啊，这个桂枝汤可以散结，它还是属于寒啊，而不是阳明症。那么这个伴随气从少腹冲心啊，就是往上有一个心气的这个感觉。那么它加大桂枝的用量啊，桂枝从3两用到5两啊，它就可以说是泻风腾气，它实际上是发表了是温散。那么最后一个方是这个茯苓桂枝甘草大枣汤，我们在条文里面也已经讲过啊，这里就不再重复。那么这个脐下剂啊，它也是属于这个心悸啊水饮的一种，不管是脐下悸动还是心悸动啊，它在这个《伤寒论》里面，它都是水饮。今天讲到这里，谢谢收听，我们下次再见。